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优酷首播，白鹿40集黑马剧来袭，悬疑烧脑，这才是黑马剧真正的样子。唐宫奇案之轻雾风鸣，以盛唐为背景，通过悬疑案件串联起15年前的灭门惨案，揭开繁华背后的阴暗。剧中女性角色鲜活有力，破案细节考究，画面构图精美，历史与悬疑巧妙融合，为古装剧注入新意。这些年大家看古装剧，是不是感觉甜甜蜜蜜谈恋爱的，飞来飞去修仙的剧特别多，一部接一部跟赶场似的？最近有部叫《唐宫奇案之轻雾风鸣》的剧突然冒了出来，它走的是盛唐悬疑的路子，跟那些剧比起来，气质上就显得不太一样，有点特别。优酷刚放出预告片的时候，里面有个镜头，上元节晚上，红红的宫灯好像被血染红了，一位公主还带着笑离开了。看过的人心里大概都有数，这部剧估计不是按老套路拍的。这部剧用一个一个单独的案子串起整个故事主线，这些案子就跟咱们拼拼图似的，一块一块最后都能归到15年前李家被满门抄斩那件事上。比如壁上花那个案子里，后宫里开的血色牡丹看着就跟诅咒一样吓人，即使密文里新娘子一下子变成了骷髅，想想都起鸡皮疙瘩。观众跟着主角一起找线索破案，能慢慢感觉到盛唐表面上那么热闹繁华，底下其实藏着不少见不得光的事儿。剧里有些破案的小细节还挺有意思的，像用金粉检验尸体，根据星星的位置推理案情，观察蜡烛燃烧情况判断时间，这些都是有历史依据的。这么一来，历史的感觉就出来了。这部剧的导演尹涛之前拍过《琉璃》，那部剧画面就挺好看的，这次他把那套拍美的本事用到这部剧里了，什么黄金螺旋构图啊，光影怎么对比啊，用的都挺溜。像铜铃鬼阴血手染窗这些吓人的场景，拍得让人看一眼就忘不了。还有冷宫里那个疯疯癫癫的女人，小宫女反过来把人杀了的戏，镜头专门给特写，戏都在细节里藏着，不光眼睛看着刺激，心里也跟着紧张。古装剧里能把悬疑感拍到这个份上的，还真不多见。这部剧里的女性角色也有让人眼前一亮的地方。白鹿演的李佩仪，不光打架厉害，脑子也聪明，还敢女扮男装混进羽林军，甚至能从指甲缝里找出金粉这种关键证据。这下女侦探终于成了主角。不光主角，配角也有自己的故事。冷宫里的女人花10年时间策划复仇，被欺负的宫女下毒杀了有权有势的人，每个人都不是简单的好人和坏人。观众能看明白，剧情是在讲这些女性在皇宫里怎么艰难的活着，怎么反抗。这种把女人在宫里的难处放进悬疑故事里的写法，观众不觉得是在被人讲道理，反而会自己琢磨里面的意思。不过话说回来，女性角色之间还是有差距的。姚安娜演的医生裴玉，造型是挺好看的，但角色的成长变化不够明显。戴露娃演的那个妩媚妃子，跟白鹿一比，感觉还是老一套的圣女对妖女的模式。其实要是真想把女性角色挖得深一点，像淑妃那种既想要权力又惦记着当妈的纠结戏，如果能多拍点，那人物就更有味道了。演员方面，白鹿和王星越这都是第4次合作了，俩人本来就有不少观众喜欢，从周生如故开始到现在，他俩演情侣的感觉还在。在这部剧里，李佩仪和萧怀瑾一开始互相怀疑，后来又一起查案，什么密室里找线索啊，联手破案啊，戏份还挺带劲。短视频平台上他俩的片段热度一下子就上去了。王星越这次演的是个冷静的理科男角色，还有白发造型，靠着送星绣图这种方式展现自己的聪明才智，
古装剧男主角总算不是看起来都一个样了。现在的剧都喜欢搞点 CP 来吸引观众，这部剧在感情线上处理的还算克制，主要还是讲破案，感情只是辅助。但要是跑偏了，变成主要讲谈恋爱，那观众肯定不乐意。《唐朝诡事录》第2季就是个例子，大家还记着呢。现在预告片里有李佩仪蒙着眼睛，肖怀瑾在雨里查案的镜头，看着挺有噱头的。正片要是能把破案这条主线稳住，那这部剧就真有看头了。历史悬疑剧的价值就在于能不能用现在人的眼光把过去的故事讲出新意。比如剧里七星错这个案子影射了贞观年间太子谋反的事，又相还篡改星象，历史上还真有术士通过研究天文来影响朝政的记载。观众就喜欢这种真真假假掺和在一起的感觉。李佩仪给父亲洗清冤屈，肖怀瑾调查历法造假，故事里把历史真相一层一层揭开，还挺有意思的。这部剧在服装、道具这些方面看得出来是下了功夫去考证的，什么三彩凶器啊，唐朝的衣服样式啊，连那些专门研究历史细节的观众都说细致的能去申请非遗了。轻雾风鸣这个名字也取得不错，轻雾缭绕有诗意，风鸣声又能烘托悬疑的气氛，画面和声音都挺讲究。这样一来，传统文化也能让年轻人喜欢，算是有了点新花样。之前《长安12时辰》《唐朝诡事录》这些剧已经把历史悬疑这个类型的市场打开了，《唐宫奇案之轻雾风鸣》算是在这个基础上做得更精细，想在竞争中脱颖而出。它能不能在播出的时候火起来，还得看案件推理的逻辑严不严谨，历史细节做得到不到位，能不能让观众有情感上的共鸣。在行业内看，这部剧真正的价值其实是告诉大家，古装剧不只是比谁的衣服好看、化妆精致，更重要的是比故事好不好听、内容扎不扎实。流量明星能带来一时的关注，但最后还是得靠剧本说话，能站得住脚才行。只有真正做到以历史为骨架，以艺术为翅膀，古装剧才能找到新的出路。